大家好，我是陈佑廷，现在就读台大医工系博士班。我从小患有先天性脑性麻痹，与行走上不太方便。虽然能够靠自己的双脚走路，但是没办法像一般人一样走得那么平稳。那去年很庆幸遇见了佳智老师，并跟着他一起运动有半年多的时间。这段时间下来，我感觉到进步最明显的地方是在日常生活中走路肌肉更有力量，也走得更加平稳。还有是上课时，原本连一下浮力挺身都做不起来，到现在我可以靠自己的力量一次撑个十几下，那这些都让我对自己更有信心，所以我接下来也会继续跟着佳智老师一起做运动，以求自己身体机能的精进。那我也鼓励更多身心障碍者，如果想给自己一个机会，不妨加入生命体人社，跟着佳智老师一起做运动。让自己的生活更美好。
做十五个哈。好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多、七、八。等一下啊。九。坚持一下，十一，没有，十二，三，等等，十四，再一个，五，十五，好，是呀是呀，越来越厉害了，十五个，太厉害太厉害。六、七、八、
好，一、二，三、四，他棒，他破了十五，来，十六，我靠，破了，十七，啊，不行，好，又是第一个。达标，给妈妈赞了。